我老公已经咳了半年到1年间，我只是煮1次罢了，我老公的咳嗽就好了。你家里有人咳嗽，我们所谓的干咳，咳了几个月都不会好的话，你试看这个方法，真的是很有效。也只需要有1个材料，就是罗汉果，一定要买好的。做2个步骤，洗一洗表层，用手压它。当你压它的时候，它就会有那些灰灰的跑出来，所以你要过水一下。准备1个碗盅，把这粒放进里面罢了，然后你就放水，大概500，不要超过500，因为你一旦超过500了，不是它的味道锁不住，你喝下去效果没有这样好。准备1个电子沙包，加水，你必须给它煲10个小时，让它罗汉果的整个精华锁住。一般上，如果你水分量没有放错，罗汉果没有买错，喝1次就见效了，真的是很有效哦。